揭开地府贫民区生活的神秘面纱。自从阴律无情刊出后，一些人以为这是伏击或附身所写出来的文章，所以在这里必须再强调一次，阿玉是打坐入静后，心要无杂念，才能把心力集中呀。跟着仗着佛力的加持，在非常清醒状态下，乘白莲花一刹那之间就到达地狱了。故此《阴律无情》一书，内容经三番五次的往返地狱核实，参考价值极高呢。如果有错的话，都是阿玉修为有限以致听错，但阿玉想为佛菩萨做事，即为利益一切众生持戒的心是绝对真真实实的呀。所以《阴律无情》一书是绝对不同于民间伏击、附身、起灵或做梦所写出来的著作，敬请广大读者诸君留意。感恩佛力加持，乘白莲花出发，阿玉向判官核实行礼。今天想请问判官，地府贫民区是否属于鬼道？判官说，贫民区是属鬼道所设，即是众生在生前做人不好不坏，没做什么大善行为，也没做什么大恶，终其一生平庸度过。当其寿终时，会先由黑白无常带领进入审判大殿，观其善恶记录簿，无地狱业之众生就可分配到此贫民区，如有大善业者则可上升或回人间投生。今天就参观贫民区啊，一念间就来到贫民区了，这里感觉比地狱好上太多太多，最起码不用受刑罚。看见在此生活的众生跟阳间差不多，大家是十分自由的，贫民区的众生可以自由活动，自由做简单的买卖贸易，这里有大人小孩及商店，天空是灰色的，没有太阳，更没有星星月亮，他们衣服看上去是暗暗的，没有血肉之体，感觉他们的形体是有点轻飘飘，不像阳间众生走路时有种地心吸力的感觉，这是其中的一种分别。我过去看看，前面聚集了一群鬼道的平民啊，原来是个长走廊型的百货零售区，这条走廊很长，左右两边都是贩货的摊位，每一个摊位有两三个老板，有的只有一个在做买卖。这里有美食区，看看他们吃的东西吧。啊，怎么发现他们的所有食物都没有温度，全是冰冷的呢？所有食物好像都很轻，应该说看上去是一件物品，但当我拿在手中时，却没有一种物质重量的感觉。在阳间拿杯水有种重量，
这里的东西则无此感觉。再看看平民区的灵体是如何进食的吧，他们像在吸食东西，而且很快呢。这时突然听到一个女老板在叫我：老板你好啊，这是什么来的呢？这是刚做好的清润汤，喝完明年再喝。哇，一年喝一次，灵芝都无此功效呢，能够喝一次保一年，营养真厉害呢。这时女老板的手碰到我的手了，她说：小姐，你的体温很高啊，要保重啊，来喝一碗吧，喝完会降低温度，感觉舒畅。我笑说：谢谢了，今天不想喝。在阳间，我的体温从小就属于偏低类型的，来到平民区竟然算是高了。一路上看见灵体在自由地购物，这个平民区有种平淡的感觉，还是有种阴气，但比地狱就好很多很多了。我想请问判官，平民区的众生平均寿命有多长呢？他们的饮食是稀的吗？判官说，寿命来说，最短的300年，最长的有1500年。如有善根修行的，可提早寿终，上升到人间或天上。至于食物，他们无需像阳间众生每天吃三餐，他们是靠触食的，吸取食物之精华，吃一次大约可保一年。若阳间后人4月清明拜祭一次来说，就可保足一年了，但切记一定不要用肉食来拜祭先人，如此则会增加鬼道仙人的罪业。阳间后人应采用素食、鲜花、水果之类来拜祭，当然最好是诵经、念佛、积德行善，回向报答仙人养育之恩，令仙人早日超生。今天到此为止，莫要忘记回去告诉世人，勿再用肉食拜祭祖先，徒令仙人受苦。今次到地府平民区参观学习，令阿玉真是大开眼界，增广见闻，学到了不少东西。人死为鬼后，原来真有另一生存空间及世界，继续未完的业报生命。阿玉感恩判官教导了，乘白莲花回家。